警告升级，菲律宾意图扩大战场，派出大批船只挺进黄岩岛。同时，第四国刺头冒出，面对这些国家的不轨之心，中方的应对办法是什么呢？欢迎回到荣评说，我是燕硕。这段时间呢，菲律宾共对仁爱礁上的那艘破船进行了3轮补给，但菲方的这系列行动多以失败告终。接二连三的失败并没有浇灭菲方对我国领土的觊觎之心，但是他们也意识到了中国海上力量的强大，所以菲方转变了打法，开始从2个极端分别向中国南海开展攻势。先来看菲方的第一个极端方式。前面也说了，中菲海警、海军等等海上力量差距比较悬殊，所以菲方在这2天转变打法，开始把主意打到手无寸铁的渔民身上。据了解，在9月22号，菲律宾派出了50多艘渔船，试图进入黄岩岛内的浅滩捕鱼。这里圈个重点，非渔船是想进入黄岩岛内的浅滩捕鱼。这个区域是实打实的中国领土，任何外来势力赶来，后果一定会比来自高压水枪的警告要严重得多。菲律宾也明白这点，所以派出的船只是渔船，而不是海警船或者是军舰。这就是菲方拿渔民来充当他行不轨之事的人肉盾牌，让中方打也不是，不打也不是。对此，中方的一计巧妙地化解了菲方的攻势。据菲媒报道，中方派出了3艘中国海警施工船和大型渔船，在黄岩岛东南入口处安装了长约300米的浮动屏障，并且还有4艘中国海警船在现场，向菲船只一共发出了15次的无线电呼叫，要求其尽快离开中国海域。面对中方的严守防线，菲方50多艘渔船被一张网子劝退。至此菲律宾利用手无寸铁的渔民当盾牌的极端方式已经失败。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菲方的第2种极端方式。这个方式的源头同样是出于中菲海上力量差距悬殊的因素，于是菲方开始向美方学习，试图拉拢别国组建对抗中国的阵营。当然，菲方肯定不会以对抗中国作为阵营的标签，所以他用的理由是要在所谓的西菲律宾海联合巡航。我们要知道的是菲方口中所谓的西菲律宾海，其实就是靠近菲律宾西侧的中国南海，是妥妥的中国领海。而现在的情况是，美国、澳大利亚和菲律宾分别达成了关于联合巡航的双边协议，也就是说，美菲澳3国对试图侵犯我国主权之心毫不掩饰。除了这3国之外，第4国刺头其实也已经冒出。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前段时间那艘频繁在中国近海进行所谓巡航任务的加拿大渥太华号，它跟在美军舰的屁股后面，不光去了东海、台海，甚至还去了南海。其中他们去南海的目的，除了是对中国南海主权的挑衅之外，十有八九肯定与菲律宾有关。美加2国或许是想通过这样的行动来告诉菲律宾，美加2国有能力来保护其安全，这就是鼓励菲律宾在南海局势上采取更加激进的举动。对此，中方也不是没有回应。解放军在南海频频开展的实弹射击演习和划下禁航区的军事任务，不就是对这4国刺头的挑衅最好的回应吗？同时也希望菲律宾能够及时的清醒。就拿他现在在做的联合巡航来说，一旦行动开启，占据主导地位的一定不是菲律宾，指挥权肯定是在美国人手中，而菲律宾船只将作为马前卒冲在最前面，为美澳加的军舰趟雷。所以说，菲律宾如果执意成为美国的盟友，那么他的下场只会是成为下一个乌克兰。正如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所说，做美国的敌人是危险的，而做美国的盟友则是致命的。美
美国与荷兰对华半导体制裁措施再度升级，然而美国3大芯片巨头却集体翻脸赶赴华盛顿游说。比尔盖茨的预言正在一一应验，中国高新科技有望逐一突围吗？欢迎进入荣评说。随着中美两国博弈强度的不断升级，博弈的领域范围也正在不断的扩大。在美国前任总统特朗普执政时期，中美除了爆发一场旷日持久的贸易战以外，在高新技术产品领域的战争号角也已经正式被吹响。因为担心中国在 5G 和半导体等高新技术领域完成对美国的反超，打破美国在这些领域的绝对垄断地位，因此特朗普政府也直接用行政命令对华为、中兴等中国高新技术企业进行非法的制裁和打压，并且还要求国会配合推出相关的制裁法案，禁止中国从国外获得任何高新技术领域的渠道，全方位扼杀中国高新技术的发展。而当中最知名的一项措施，就是美国要求台积电和三星等半导体制造巨头禁止为实体清单上的中国企业生产高性能芯片，最终也导致了华为、麒麟芯片出现了断供的尴尬情况。而在拜登政府上台之后，美国在高新技术领域的制裁和打压政策并没有停止，相反还变本加厉。不仅限制美国企业对中国出口高性能芯片，而且还联合日本、韩国以及荷兰对中国半导体制造设备实行全面禁运，让中国即使能够研发芯片，也没有办法制造任何芯片，彻底打断中国的芯片发展计划。而您以为这就结束了吗？其实并没有。就在近期呢，美国媒体透露荷兰 ASM 公司呢已经被要求禁止为中国企业提供设备技术升级和维护服务。换句话说呢，之前 ASML 公司出口到中国的任何光刻机都无法再获得任何的售后服务，等同于是管卖不管修，出了故障自己负责。尽管目前这一消息并没有得到 ASML 公司和美国商务部的证实，但是考虑到美国这些年来对中国半导体的打压力度，所以消息的可信度还是非常高的。如此一来，中国那些购买了 ASML 光刻机的企业呢，就面临着一个非常尴尬的问题了。耗费了巨资引进的设备如今随时可能会变成一堆废铁。尽管 ASML 公司呢这一做法会引发一些舆论批评和指责，其自身的信誉也会受到影响，但是美国要下定决心将中国的半导体产品给彻底打垮，所以 ASML 公司呢也只能是一条道走到黑了。那么现在想必很多人都有一个问题了，就是美国这一系列的举措是否会打断中国半导体的发展之路呢？答案当然是否定的。除了 ASML 公司的光刻机以外，中国企业在近些年来也开始尝试制造属于咱们自己的国产光刻机，在性能上确实是不如 ASML 的同类型产品，比如说呢良品率低，但是对于中国企业而言呢，这依然是一个可以接受的一个折中方案。这其实只是当中的一个缩影。美国对华的制裁和打压唯一可以带来的效果，就是加速中国半导体产业的升级改革，这也是国外那些半导体巨头最为担心的地方了。他们是希望可以获得更多的经济利润，而不是给自己来培养对手。所以美国国内的主要芯片半导体巨头对于拜登政府的遏制政策不是特别理解。如果你把对方逼得强大起来了，我们又去哪里赚钱呢？在这样的背景之下，美国半导体3巨头英特尔、高通和英伟达 CEO 将会在近期前往华盛顿，与拜登政府以及国会议员进行沟通交流，希望可以说服他们放弃对中国芯片的出口禁令。据不完全统计，目前这3家公司的营业额当中呢，有超过50%的部分是由中国市场提供。尤其是在今年 AI 人工智能大火之后，中国企业对于高性能算法的芯片尤为关注，纷纷选择向美国这3家公司采购各类型的芯片，以满足自己的业务需求。所以无论如何，这3家半导体巨头都不可能会允许拜登政府采取一刀切的方式将中国市场完全放弃，这不符合他们的利益。正如我们前面提到的那样，失去中国市场之后，就失去了获得经济利润的增长机会，那么也将会直接影响到美国半导体企业的后续研发和发展，最终会冲击美国在高新技术领域的领导地位。毕竟研发都需要海量的资金，没有钱，难道美国政府会给他们吗？当然不会了。那既然如此，拜登政府必须要放开一部分的中国市场，满足这些半导体企业的出口需求。现阶段，中美两国在高新技术领域的较量，在一定程度上也验证了比尔盖茨的预言。3年前，这位微软公司的联合创始人在接受媒体采访时曾明确指出，如果美国不对中国出口芯片，那么就意味着美国将会失去不少的高薪工作，同时呢，也会加速中国的芯片研发计划。同时呢，他也说出了一个经典的反问：对华禁售芯片，美国可以获得什么好处呢？
确实啊，美国对中国的遏制和打压不会让美国获得任何的好处。相反呢，在中国展开一系列的反制行动之后，美国只会为此承受不小的损失。台湾岛内的选举不仅是要避战，而且还打算以此来进行备战。中国大陆实现两岸统一，或许还有第三种方式可以选择，而解放军迟迟没有展开军事行动，真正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欢迎进入荣评说。随着台湾鸿海企业创始人郭台铭以独立候选人的身份来参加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的选举，岛内选战局势也从三足鼎立变成了四方对峙。虽然目前民进党候选人赖清德依然是以绝对的优势领先民众党候选人柯文哲以及国民党候选人侯友宜，但是呢，不可否认的是没有到选举结果最终公布的那一刻，谁都无法确定最后谁才是赢家。而在一些媒体人士看来，这场岛内的选战不仅关系到台湾地区政坛局势的发展，也关系到台海局势的变化。台湾地区的最终命运或将会由这场选战的结果来决定。如果说赖清德当选台湾地区领导人之后，台海冲突爆发的可能性不断的增加，解放军呢或许会以武力收台的方式解决台湾问题。但是呢，如果是柯文哲、侯友宜或者是郭台铭当选，岛内呢有机会将会避开台海冲突，将会继续保持和平。可是呢，让很多人都没有想到的是就在最近，岛内呢有政客疯狂的叫嚣，台湾地区完全可以利用这一次选举进行避战，为台湾地区的备战争取到更多的时间。言外之意呢，台湾地区可以选出一位相对友善的地区领导人，积极的缓和两岸关系，降低台海冲突爆发的可能，而给台湾地区的备战工作争取到更多的时间。哪怕以后呢，两岸关系出现了恶化，台海局势骤然紧张，台湾地区也有它的自保之力。不得不说，这种想法确实是非常奇特了。凭什么会认为两岸会一直保持这种不毒不统的局面呢？又凭什么可以认为台湾地区在进行了他们所谓的备战之后就能够拥有自保之力？真的以为两岸之间的军事实力差距可以通过短短数年的时间彻底的缩小吗？如果说真的抱着这样的想法和打算，那么还是劝告一句，早日放弃吧，不要痴心妄想了。在过去1年的时间里解放军通过了2次前所未有的环台军演，向外界展示了实现两岸统一的决心和能力。并且呢，在第2次环台军演期间呢，解放军山东号航母战斗群首次参加了演习，并且在台湾东部海域进行了舰载机的起降训练。分析人士认为，这其实就是在警告民进党当局和岛内的台独分子，不要妄图在台海冲突爆发的时候，通过台东外海进行逃跑。解放军呢是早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只等瓮中捉鳖了。事实上坚持和平统一的方式呢，始终是中国大陆解决台湾问题的首要选择，军事手段只是一个备用选项，同时呢，也是促进两岸和平统一的一个关键性的因素。而现阶段呢，阻挠两岸统一的最大因素其实就是美日等外部势力的干涉和介入。除了在公开喊话声援民进党当局以外，美国还通过军售和军援的方式来试图武装台湾地区，打算以此来实现所谓的豪猪战略，让台湾地区成为一个战争的泥潭，消耗中国大陆的经济和军事实力。所以说解决台湾问题首先需要将美日等外部势力的干涉给彻底的去除。而考虑到中美两国都是世界性大国，而且呢都拥有一流的经济和军事实力，所以呢不会贸然展开全面的冲突和对抗，主战场将会集中在高新技术和政治领域。就在前不久，中国企业华为公司推出了 Mate 60 Pro， 而让中国再次在半导体领域获得了一定的主动权。外界分析，随着中国综合实力的提升，美国呢或许会慢慢的放弃对华打台湾牌的政策，转而呢将注意力放在南海或者是东海上面。因为美国也明白，随着时间的推移，台湾问题对中国大陆的牵制力会不断的降低，届时呢台湾地区随时都有可能会从棋子变成弃子。最终呢台湾地区除了选择回归祖国，实现两岸统一以外，没有其他更好的出路。而这也就是外媒口中的不战而去人之兵了。通过强大的实力迫使台当局放弃谋独拒统的错误念头。刚挨了水炮，菲方就对华展开强硬的报复行动，400多名国人受到直接影响。紧要关头，中国防长李尚福踏上出国专机。欢迎进入荣评说。在前段时间，仁爱礁附近海域，菲律宾船只因为试图闯入我仁爱礁，挨了中国海警船的驱离水炮。
这就让菲律宾总统马克思产生了一种复杂的情绪了。他觉得是既不甘心又丢了面子。马克思不甘心的是呢，美菲两国既然已经有了军事合作，那么今后他就不能再吃亏了，即便是中国也一定得要找回来。至于丢了面子一说呢，马克思应该是这样想的：既然菲律宾前总统杜特尔特能干的事儿，我为什么不能干呢？这不是让非国民觉得我不如杜特尔特吗？于是呢，马克思就在这样的歪理之下，对中国展开了激烈而且强硬的报复行动。据外媒报道，事情发生在8月11号，当时中企正在帕赛市进行作业，没有想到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的船只就逼近了中企船只，随后菲方船只的人员就强行登上了中企船只，在没有提供任何手续的情况之下，就对中国400多名企业人员、对建筑工地、对作业船只都进行了强行调查。除此之外，菲律宾还非常强硬地将中国企业的船只和重型设备扣留，甚至咱们的悬挂式挖泥船等设备都被菲律宾一同转移走了。事后呢，菲方给出的理由是咱们的中企涉嫌所谓的环境或者法规问题。对于这件事儿我们要知道的是，中企正在进行的作业是马尼拉湾的填海造陆项目，项目完工的话呢，对菲方的好处不小，并且这也还是菲方主动邀请中企承包参建的。那么现在菲方的这种行为，不得不说颇有美国变脸的味道了。事实上，如果我们将时间线拉长的话，就可以发现这件事儿美国还真的就是背后的始作俑者。有外媒消息称，在菲海岸警卫队行动的10天之前，美方就和菲方通了气。美方外交人员称，负责马尼拉湾部分填海项目的一家中国公司是在美方制裁名单上的，对此呢，美方感到担忧。然后马克思就非常懂事的、非常贴心的为主子排忧解难，暂停了中企承包的马尼拉湾填海项目。对于这整个事件，中方都看得非常的清楚，明白呢美国才是主谋。于是呢，在中国人民的利益受到侵犯的紧要关头，中国外交部长王毅直接点名美国，表示美国等域外势力为了扰乱南海局势，屡次在这一海域挑起事端，并借仁爱礁问题兴风作浪，怂恿菲律宾挑衅中国，破坏南海地区稳定。王毅外长直接点名美国，这个意义很不一般。众所周知跟在山姆大叔后面的鹰犬走狗众多，那么王毅外长直接点名美国的行为，就不再是大多数情况下的打狗给主人看，而是打主人给狗看了。所以说呢，这个意义很不寻常。如果说把王毅外长的发言呢当作是中方在外交层面上批评美国的话，那么中方在军事层面上也有所动作。中国防长李尚福踏上了出国专机。8月14号，国防部宣布，应俄罗斯和白俄罗斯邀请，李尚福防长将于8月14号到19号赴俄罗斯出席第11届莫斯科国际安全会议，并且访问白俄罗斯。值得注意的是呢，李尚福防长其实在今年4月中旬的时候就已经去过一趟俄罗斯了。也就是说，这2次访问的间隔时间只有4个月，这对于部长级别的国际访问来说并不长。于是呢，有外媒就猜测了，中俄之间可能是有着军事方面的紧急事务需要商讨，而恰好呢，美菲联盟当前就在南海兴风作浪。所以说，对于李尚福防长访问俄罗斯以及白俄罗斯一事呢，美国那边那叫一个高度关注了。那么假设李尚福防长此行呢，就是去和俄罗斯商量安全方面的事情的话，那么中俄之间能够达成共识吗？对于这一问题的答案，我们可以从李尚福防长的过往事件当中管中窥豹了。2017年，在李尚福还在担任中央军委装备发展部长一职时，他就从俄罗斯进口了一批战斗机和导弹。李尚福这3个字因此也被美国写上了制裁名单。也由此呢，在李尚福之后就任中国防长一职时，外界声音认为这释放了中俄将会加强军事合作的信号。总的来说，处于100年未有之大变局中的世界，不稳定性与时序性太多，南海局势具体会如何发展，我们不得而知。但是可以肯定的是，美国的阴谋正在持续的发酵，他会利用一切可以利用的机会，献祭他国利益，对中国发起攻击。对于这一情况呢，我们也希望菲律宾能够及时的清醒，不要再被美国所蛊惑。俄军对乌克兰发动空袭打击，敖德萨6万吨粮食还没有正式运抵中国就遭到了摧毁。恐怕很多人都误会了俄罗斯这次的空袭打击，这背后到底有什么我们不知道的真相呢？欢迎进入荣评说。
为了对乌军突袭克里米亚大桥进行报复反击，俄罗斯在过去的数天时间里，连续对乌克兰黑海地区的重要港口城市敖德萨进行了猛烈的空袭打击，导致乌克兰在敖德萨地区的粮食和燃料仓库受损严重。不得不说，这场俄乌军事冲突持续到现在，已经严重影响到了全球粮食供应的稳定。或许真的有很多人会因为这一次的乌克兰危机而出现吃不上饭的情况。而在敖德萨空袭事件发生后不久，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就在社交媒体上对俄罗斯进行了谴责，认为俄军的空袭打击不仅让乌克兰准备向外界运输的100万吨粮食彻底被摧毁，而且还给当地无辜的乌克兰民众带来了巨大的影响。俄军应该为本次的空袭打击负全部的责任。但是俄罗斯方面随即反驳了泽连斯基的指责，指出俄军远程巡航导弹打击的目标只有军事基地和其他高价值的军事据点，居民楼和其他民用设施并不在俄军的攻击范围内。言外之意敖德萨地区的其他损失是乌军自己误射造成的。同时，俄罗斯方面还宣布，他们将会退出已经持续了1年之久的黑海粮食运输协议，正式关停黑海人道主义走廊。理由也非常的简单，当初俄罗斯答应签署这一协议是联合国保证俄乌两国的粮食和其他资源出口不会受到军事冲突的影响。也就是说，仗你们继续打，该向全球出口的东西还是按照往常一样出口就行了。但是在一段时间之后，俄罗斯就发现了异常。乌克兰的粮食是正常出口没有问题，但是俄罗斯的商品仍然还是受到了美西方国家的限制和制裁，等同于这个协议是专门给乌克兰在黑海运输粮食来服务的，是在间接帮助乌克兰从外部获得支持和援助。最关键的是乌克兰也是趁着俄罗斯防备松懈，直接派遣无人快艇对克里米亚大桥进行突然的袭击。去年克里米亚大桥被炸就让俄罗斯非常的气愤，但是碍于没有证据，俄罗斯也只能作罢了。而这一次是人赃并获，况且乌克兰也承认了去年炸桥确实也是他们所为，因此俄罗斯这一次是新仇加旧恨一起来报了，必然会让乌克兰付出惨重的代价。现在俄罗斯的态度也非常的明确了，如果乌克兰和国际社会不肯给俄罗斯一个满意的交代，那么乌克兰的船只也别想出黑海一步。而且俄罗斯也是直接将乌克兰的粮食和油料储藏地区全部轰炸了一遍，让乌克兰想出口也没有东西能够出口了。说实话对于俄罗斯这种近乎耍无赖的做法，乌克兰方面也确实挺无奈的，指望美西方国家能够对俄罗斯施压，看起来是不起作用了。因此乌克兰想到了中国，刚好俄罗斯对敖德萨空袭打击的时候，中国在该地区的总领馆也受到了一定的波及和影响，因此乌克兰方面和西方也是将目光对准了中国，打算让中国出面，又或者说是打算将中国给拖下水。首先，美西方媒体就率先的对中国喊话，声称中国是黑海粮食协议的最大受益者。而现在俄罗斯主动退出了这一份协议，那么中国应该为了自己的利益，应该对俄罗斯施压，要求重启协议。紧接着，乌克兰方面也表示，被俄军摧毁的100万吨粮食当中有6万吨是原本计划在不久之后出口到中国的，但是现在都被俄军给摧毁了。这句话就非常有意思了，乌克兰直接将矛头指向了俄罗斯，认为中国如果未来因为粮食问题受到困扰的话，可以直接来找俄罗斯的麻烦。于是乎当前国内社交媒体和互联网上就有不少网友对俄罗斯发难了，认为俄罗斯就是存心不想让中国从乌克兰进口粮食，担心中国跟乌克兰走得太近，影响到中俄之间的后续合作，所以是直接通过这种方式来彻底的断了中国的合作念头。说实话，相信不少网友都有看过近期中方对于敖德萨总领馆受战火波及的回应了。中方密切关注有关动向，继续同有关方面保持沟通，采取一切必要措施维护中国在乌克兰机构以及人员的安全。这句话其实就是在告诉大家，一切情况都在掌握之中，无需过度解读。而俄罗斯方面也随后回应了这一事件，指出俄罗斯已经就相关情况与中方展开了沟通和交流。所以咱们以后在看待问题的时候还是多带一些理性与客观，避免被有心人给故意带节奏。4个月时间内，美国将要发行近9000亿国债，但是拜登政府却不许中国借钱。对此，中方果断予以反击，并且提出了美方难以回应的要求。欢迎进入荣评说。在美国两党达成提升债务上限的共识之后，大家都知道美国又开启印钞机了。但是可能很多人都没有想到，美国现在印钱的速度会这么快。
在美国两党于5月下旬达成一致之后，大约2周的时间里，拜登政府就新发行了大约6000亿美元的美债，让美国国债总额从31.4万亿元迅速飙升到了32万亿美元大关。而按照《华尔街日报》的说法，拜登政府会在今年11月份之前发行累计8500亿美元的美债。在2023年结束之前，新增发行累计1.1万亿美元。看来拜登政府这是要趁着还能借钱的时候疯狂借钱，而把怎么还钱的问题彻底的抛到了九霄云外去了。而讽刺的是，就在美国自己疯狂发债的时候，美方却有闲情来管中国的问题，并喊出了不准中国借钱的口号。而说这话的不是别人，正是已经放风声可能要对中国进行访问的美国财政部长耶伦。耶伦近期表态称，基于发展状况，他认为中国没有资格获得世界银行的贷款。此外，耶伦还宣称，像 IMF 以及世界银行这样的国际组织，反映的是美国的价值观，所发挥的作用是平衡来自于中国以及其他国家不可持续的贷款。其实话都说到这个份上，耶伦的实际目的已经没法掩饰了，其目标明摆着就是要通过美国的金融影响力限制中国的经济发展。所谓的中国没有资格向世界银行贷款，美方炒作的还是老一套的论调，无非是想把发达国家的身份扣到中国身上，以此来剥夺中国作为发展中国家能获得的贸易和经济实惠。作为一个发展中国家，中国理应享受包括世界银行在内国际组织提供的一些优惠，例如利息较低的贷款，而美国就是看到这一点非常的不舒服，所以呢才会3番5次的炒作中国的发展中国家地位。耶伦现在再次出面发话，表明拜登政府仍不死心，还想就这个问题对国际组织施压。至于美国继续拿着价值观问题来炒作，那就是典型的想要借助意识形态分歧来破坏中国的对外合作了。所幸无论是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还是世界银行都没有认同美方的这类炒作，可见呢，他们都对美方这种胡搅蛮缠的行为看不过去了。不过，对于美方这些试图损害中国国家利益的错误言论，中方也不会视若无睹。在中国外交部的例行记者会上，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逐一驳斥了美方的这些言论。汪文斌先是指出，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都是多边金融机构，不是美国的货币组织，也不是美国的世界银行。随后，汪文斌指出，中方始终遵循国际规则，基于公开透明的原则与发展中国家开展投资合作，反而是美国以前所未有的幅度加息，让有关国家债务问题雪上加霜，导致全球金融市场震荡加剧。汪文斌发言人的这番逻辑严密的驳斥可谓是有理有据，美方显然无法正面回应中方的反击。而在戳破美国这些无理取闹的对华指责之后，汪文斌发言人对美方提出了要求，那就是美国应该拿出实际行动来帮助发展中国家解决债务问题，而不是试图把地缘对抗那一套引入多边金融机构。不得不说，中国外交部这一番话又把压力抛给了美国自己。既然美方一天到晚地打着一副人类救世主的模样指点江山，那么美国就应该担当起发达国家的责任，为发展中国家提供真金白银的援助。如果美方不愿意提供，那就说明了他们的伪善立场。而如果要美方真的拿出钱来，拜登政府恐怕也是不愿意的。这下难题又回到了美国这边了，拜登政府可谓是求人得人了，自己给自己找了麻烦。